大家好，我是美食多 YouTube 黄金3小时。如果是我的铁粉，请给我一个 like。第一次看我的视频，请您静悄悄地给我一个 like。为什么日本老人最爱咖啡？喝咖啡的6大好处，看完你就明白了。一、说起饮料，很多人都认为这是年轻人喝的东西，但实际上，有些饮料老年人也挺爱喝的。就比如说咖啡，尤其是一些老年知识分子，他们有喝咖啡的习惯。近日日本一份针对绿茶、红茶和咖啡，有的调查显示，绝大多数日本人更喜欢喝咖啡。日本人为何如此钟爱咖啡呢？年纪越大越喜欢喝咖啡。日本气象新闻10月上旬针对天气转寒，人们更倾向选择哪种饮品开展了调查。10726个调查者中，有 67% 的人选择咖啡，比例远超其他饮品。这意味着在日本，每3个人中就有2个人喜欢喝咖啡。让人意外的是，按年龄段来看，年龄越大越喜欢喝咖啡。这大概是因为这一人群接受了60年代速溶咖啡热迅速崛起的咖啡店的洗礼，从可以在家享受的速溶咖啡和滴漏式咖啡，无论何时何地都方便饮用的罐装咖啡，战后增加的咖啡店，到现在席卷日本的星巴克、塔利的外资咖啡连锁店，咖啡就这样在日本人的生活中牢牢扎根了。那么老人喝咖啡好不好呢？老人喝咖啡要注意什么呢？老人喝咖啡的6大好处。一、预防老年痴呆。研究发现，坚持喝咖啡的老年人都比不喝咖啡的同龄人在身体方面更有活力，并且这些喝咖啡的老年人认知力衰退也相对较小。研究者认为，在全世界消费最多的咖啡、水和茶3种饮料中，咖啡具有激活认知力的作用。此外，咖啡还可以增强血液的抗氧化能力，并提供保护作用，以防止自由基对神经系统的破坏。老年人每天喝3杯可以增强记忆力，减少患老年痴呆症的风险。2、延年益寿。研究发现，相比那些不喝咖啡的同龄人，喝咖啡的老年人，不管喝的咖啡中含不含咖啡因，死亡率都要更低一些。研究人员发现，咖啡和死亡率降低之间的关联随着咖啡饮用量的增加而加强。相比于不饮用咖啡的人，那些每天饮用3杯以上咖啡的人，死亡率大约降低 10%。饮用咖啡的老年人死于心脏病、呼吸疾病、中风、外伤意外事故、糖尿病和传染病的几率较低。3、防胆结石。胆结石主要是由胆固醇形成的块状结晶，高脂肪食物可能引起胆结石。研究认为，咖啡因能防止胆固醇形成结晶，通过增加人体热量消耗的方式，减少脂肪的储存，减少胆囊在胆结石形成之前对流体的吸收，增加流经胆囊的胆汁量。每天喝2到3杯咖啡的男性，得胆结石的几率降低 40%。4、放松心情。咖啡之所以受到欢迎，是因为它能提升醒脑。咖啡中的咖啡因刺激人的中枢神经，使得头脑较为清醒，思考能力充沛，注意力集中，从而提高工作效率。实验表明，一般人一天吸收300毫克，约3杯煮泡的咖啡。咖啡对一个人的情绪会带来良好的影响。老年适当的喝咖啡，可以预防心情郁闷。5、预防肾癌。咖啡中富含抗氧化物质，可以帮助肾脏细胞免疫受损。此外，咖啡的某些成分能增强人体对胰岛素的敏感性，改善肾功能，久而久之，可能就会对肾癌产生一定的预防作用。研究发现，每天喝3杯以上咖啡的人，
与平均每天喝咖啡不足1杯，也不喝茶的人，相比患肾癌的风险要低 16%。6. 降血糖。咖啡会对高血糖患者产生一定的作用，使其腺分泌出一定量的胰岛素。胰岛素对控制血糖水平很有帮助。虽然咖啡是如何具体产生作用的，我们还不清楚，但科学研究已经表明，咖啡中含有环烷醇，会对人的血液循环系统有一定的益处，并能提高胰岛素的灵敏程度。老人喝咖啡要注意什么？1. 有胃溃疡的老年人不宜喝咖啡，这是因为咖啡能刺激胃酸的分泌，而胃酸又可加重胃溃病，导致胃部疼痛出血。2. 老年人不要喝浓咖啡，喝浓咖啡会使心跳加快，引起躁勃等心律不齐及过度兴奋、失眠等，从而影响休息。尤其在晚上不要喝咖啡，咖啡因会减少睡眠时间，使睡眠的深度变浅，对睡眠的前3小时喝咖啡妨碍最大。3. 老年人喝咖啡要限制糖，因为糖能促进肝脏合成脂肪，提高血清胆固醇、贝塔脂蛋白及中性脂肪的浓度，会促进动脉硬化。另外，老年人对糖的耐受能力差，喝咖啡会触发血糖升高，再加上咖啡里放糖，这更会引起代谢紊乱，诱发糖尿病。同时食糖过多还会使体重增加，患有糖尿病的老年人喝咖啡更不应该放糖。患有动脉硬化、高血压、心脏病的老年人最好不要喝咖啡。有学者发现，常饮咖啡的人其血中胆固醇的含量较高。据外国调查资料，有心肌梗死患者中不喝咖啡占 17%， 每天喝5到6杯咖啡者占 40%。 说明喝咖啡的人其血中的游离脂肪酸增加，同时血糖、乳酸、丙酮酸都升高，这是由于咖啡因能升高血脂的缘故，因而喝咖啡能触发动脉粥样硬化和冠心病等。常喝咖啡的老年人应该补钙。美国华盛顿州立大学的学者们曾对135名用咖啡的成人进行了研究，结果表明，他们中除2人外，小便中排出的钙质都比没喝咖啡时增加了1倍。经测定，喝2杯咖啡将损失约15毫克的钙。常喝咖啡的成人每天需补100毫克的钙，或至少喝1杯牛奶，也可多吃些豆类、黄花菜、木耳、海带、螃蟹等含钙丰富的食物，以弥补因喝咖啡引起的钙的损失。咖啡你喝对了吗？纯咖啡就是一种咖啡为原料，然后再加水制成的。这种什么都不加的纯咖啡，里面含有丰富的钾和大量的抗氧化物质。中老年人喝咖啡最好选择现磨纯咖啡，若觉得太苦，可以加点牛奶中和下，既营养又健康，拒绝搭配糖奶。很多人无法接受纯咖啡的苦味，会选择加了巧克力酱、焦糖酱、奶油糖浆等的风味咖啡。这样的花式咖啡其实很多人群都不适合喝，经常喝会增加肥胖或是高血糖风险。拒绝搭配咖啡伴侣。还有人在喝咖啡时喜欢搭配咖啡伴侣或者奶精球，其主要成分是脂质末，这些成分摄入过多可导致肥胖，诱发冠心病、癌症。速溶咖啡是从咖啡豆中萃取出咖啡浓液后干燥而成的粉状物质，在此过程中，咖啡自然的香气和香醇的口感大量流失，营养也被破坏掉了。事实上，一杯速溶咖啡中真正的咖啡成分只有现磨咖啡的1/4到1/3。拒绝3合一速溶咖啡，一般都是咖啡和咖啡伴侣的结合，含有反式脂肪酸、
也不建议长期大量饮用。喝咖啡的安全准则时间：早午餐饭后为宜。喝咖啡最好是在早餐及午餐后，这样可以促进肠胃的蠕动，帮助消化，也不会像空腹喝咖啡那样对肠胃造成刺激。在晚餐后喝咖啡容易影响睡眠。此外，也不建议喝咖啡熬通宵。通过咖啡因刺激神经系统，强迫性的保持清醒，其实是在加重身体负担。长期如此，更容易引发健康危机。喝烫嘴的咖啡，不要喝烫的咖啡，在短时间内喝完，对食道和胃壁都会造成负担。喝咖啡等细品，慢点喝，更符合咖啡因的代谢特点，能够更有效地发挥及提升醒脑的功效，对胃肠刺激也比较小。另一方面，还可以让你享受到咖啡因的香醇味道。总而言之，喜欢喝咖啡的朋友要注意一下每天摄入的量以及搭配和温度，别因为喜欢就贪杯，类似把精油的好处变成了坏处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，制作视频不易，如果您觉得今天的分享对你有帮助的话，可以分享给身边的朋友，别忘记点赞收藏，点击我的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的精彩内容。我们下个视频见啦！